轴承散活，外套卡在轴里，这个怎么取出呢？铁珠子都掉了，轴承内壁也脱落了，这个怎么取呢？这个外套怎么取出来呢？像遇到这样的情况，你看30年的老维修师傅他是怎么取的？他不用任何的专业工具，他还是把掉落的铁珠子都放进去，然后把轴承的内壁装在一条螺丝上，你看了吧？就用这条螺丝，这个螺母呢正好卡到内壁上，它不出来，它顶住内壁，然后这个时候他把这些所有的铁珠子都均匀分开了，然后不让它在一个位置，然后它就卡住了轴承内壁。这时呢再拧这个中间这个螺丝，利用这个螺丝的顶力把它顶出来了，你看了吗？当它拧这个螺丝杆的时候，这个螺母呢正好顶着轴承，它就顶出来了。